姐，好吃吗？好吃。赶紧给我介绍一下。好嘞，这个是我们家胶原蛋白的泡椒鱼皮，特别爽口下饭。我给朋友们介绍一波，1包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。今天给我点红心、点关注了没？点了。下单我再给你们送1包、2包、3包、4包、5包，满满一箱20包，买不买没关系，干来个爱心，感谢支持。